世界室内射箭系列赛因为疫情停办一年，今年复办比赛地点分别在卢森堡、台湾以及法国，而最终决赛则在美国登场。台湾的250系列赛事即将在12月8日展开，协会经过长达16年的争取，终于成功获得赛事主办权，让台湾选手有机会在家乡参加国际大型赛事，推动企业的这一个联赛。那我想对我们的选手的这一个成熟度、经验、抗压性各种，我想都有非常长足的进步。我们的射箭的后面的人才也是不断的源源而来，所以我们可以在整个很多的国际赛事也都能够争取到很好的成绩。这个赛事我们也争取10几年了，终于也让我们这一个努力有一个成果。过去曾在2020年在美国参加过同样是室内的射箭赛事，国立体育大学射箭队的选手陈弘毅今年参加公开组复合弓项目，有机会在家乡比赛，他也坦言相当兴奋。有啊，蛮期待的，因为很少能有国际赛办在台湾，所以我就觉得是一定要会去参加这样。场地也会比较习惯吧，对啊，因为都平常的生活应该会比较舒适。有别于传统赛事，这个系列赛并没有身份限制，只要有兴趣，不管是业余或是职业选手都能参加。期待台湾好手们都能够共享盛举，带动国内射箭运动的蓬勃发展。我来体育台采访报道。